大家好，我是说章，欢迎来到新番系列。这阵子因为疫情关系，不仅让很多动画都延期放送，更是让这次的新番包含延期的加起来也仅仅只有24部。虽然这样看起来感觉好像少了很多能看的动画，可是我认为今天不管是50几部还是20几部，相信你们大部分人也不一定每部都会去看嘛。所以我认为呢，这时期虽然能看的动画变少了，但也因此让某些本来不被看好的新番有更多曝光的几率。那今天这期节目就让我来带各位看看这个七月有哪些目前确定会播出，且是我个人第一眼看上去就想去追的新番，来推荐给各位参考参考。至于部分延期到七月的续作或是新番，虽然也会提到，但文案九成会和上次一样，并再缩减一些。如果有兴趣看之前的版本，还请点击右上角资讯卡。最后注意，虽然目前日本的疫情有在逐渐趋缓，所以这次新番的播出资讯也应该是不会再变动了啦。但之后如果还有什么动画要延期的，还请见谅。且如果我之后记得的话，会再把这些资讯补在置顶留言让各位去看。那废话不多说，就让我们直接开始吧。续作部分和上期新番推荐一样，我会把这次有放送的全部续作都一一提到，但我还没看完或是压根没看的，我会直接快速带过。非常人生第二季从四月延期到七月放送，讲述在世界大战后城市中偏部的出于不同原因接受了机械化改造的人类，这些人被称之为扩张者。而我们的主角前十三则是因为被过度改造后获得强大力量的枪头型过剩扩张者，并以处理屋的身份负责接受各种棘手的案件，简单说就是跟万事屋没两样的意思，只是这边相对的硬派许多。魔法律事务所第二季讲述每年不断增加的犯罪行为都是所谓的恶灵所为，而魔法律事务所则是个为了惩治这些恶灵所存在的机构。他们借由魔法律执行人使用能力对犯罪的恶灵进行裁决，并将他们送往那个世界的故事。炎炎消防队第二季讲述部分人类受到不明原因的人体自然现象变成炎人，并需要特殊消防队与之战斗的故事。第二季依旧是由大卫社制作，相信能够延续第一季的超高品质。哎，没错，这部我还没看完，所以在这我也不好多说什么。乐歌第二季音乐企划衍生作品旅行从零开始的异世界生活第二季，2016年的神作之一，时隔四年续作终于再开。在今年1月时，为了帮助各位回忆之前的剧情，动画组还特地做了一个新编辑版当作第二季前的预热。可惜因为疫情关系，原定4月播放的旅行延期到7月放送，白胡士表示计划扑通。但我相信这其实也不会影响所有粉丝对他的期待，毕竟这也不是他们想要的。至于第二季究竟能不能在少了雷姆加持的情况下再创第一季的高峰，就让我们拭目以待。果然我的青春恋爱喜剧搞错了，玩第三季原定四月延期到这季放送，国青在去年原作结局后，动画时隔了五年也即将在今年七月推出最后一季。这部校园恋爱喜剧，不管你是看过原作还是只有看过动画，它的结局都代表着一个世代人们校园的青春结束。小说从开始到结局一共八年，动画则是七年，这两个相近的时间或许只是巧合，也或许是刻意安排。但不管怎么说，这部从开始到结局所经历的时间都绝对足以让人从还是学生到步入社会。这部的内容不仅容易让过了那个时光的人更能忆起青春，更会让还在当下的人有不少的体悟。不仅男主让人很有代入感，其中又讲了许多做人处事的道理。今天不管你是用什么角度去看待这部作品，相信你多少都会有点收获，应该吧。其实虽然原作已经结局，也知道当真最后的赢家是谁，但身为只看过动画的我，还是很想知道后续到底是经历了什么样的发展，男主才会选择那位最终人选，还有主角们所找寻的真物究竟为何。这个七月我们的青春回来了，也即将结束了。《刀剑神域》最终季 Alice Station Way of Underworld 原定四月播出，延期到这季放送。他妈的童老爷又给你多赖床了一季，这次总该醒醒了吧。那《刀剑神域》这次即将迎来这个篇章中的最高潮点，确实童老爷的基友和后宫团们也会全数回归，并带领着 ALO 的玩家们前去支援对付那个不仅笑得像个变态，实际上就是个心理变态的 BOSS。 且这一次挂机一整季的童老爷也将不再失职，万众期待的场面也会随之而来。他心爆起来，连他自己都怕，但你他妈的先给我醒来再说。镇压第二季大擂台赛篇，一部拿主角的名字来当标题的作品。我个人是认为用平常人的角度来看的话，这部比起九九的奇妙冒险更难让人入坑，不仅是画风更加硬派，其内容更是可以用残暴来形容。但是一旦入坑了，就也能像入坑九九一样了解它其中的魅力，并想要从头至尾的去了解整部的内容。这次的第二季接续的第一季死囚篇的结尾，讲述在于死囚的战斗结束后，身中剧毒的刃牙人被烈海王带去参加中国大擂台赛的故事。此次动画已经在6月4号由 Netflix 上全集上架，有兴趣的人已经可以去看完它咯。至于如果想看我简单介绍的刃牙，可以点击右上角资讯卡去看我去年做的圣诞特辑哦。
十级之灵第五季在四月播出后，第三集开始延期到本季放送，这个夏天就继续让我们来享受美食和暴衣吧。紧接着是星座部分 Dark Dance 本季原创动画之一，讲述可怜的人类又突然被未知的生命体给逼入灭绝边缘，而为了抵挡未知生命体的威胁，人类建造了一座3000公尺高的移动堡垒，其最终在堡垒内的人类还分成了战斗与非战斗两类，分别称之为 Gear 以及 Tank。 男主角斋木虽然身为战斗实力坚强的 Gear， 但早就已经放弃战斗，变成了浑浑噩噩的装甲修理人，直到了遇见梦想成为战斗员的女主角才慢慢有了改变。动画公司是由制作过幼女战记的 NUT 担任，导演则是担任过死亡游行和柯南剧场版零的执行人的导演立川让，以及在亚人零人百分百第二季和海盗战记等名作中担任系列构成的赖古浩斯共同制作，相信在剧情上应该是能让人看得非常过瘾。啊，都帮你吹成这样了，请不要到播出的时候再跑来打脸我好吗？Great Pretender 炸旗之王又一部本季原创动画，讲述自称是日本第一天才炸旗师的男主角植村真人，某天和伙伴在前朝准备炸旗一名外国观光客时，却反过来被他骗走巨款，且还被他利用来骗外国数一数二的黑手党，而这人正是这部的另一个男主角罗兰。罗兰是个往来世界各地且实力经验和心理素质都超高的炸旗师，就连这次会找上植村真人并诱导他替自己做事也都是他的精心安排，且在植村加入后，一场横跨世界各地且规模不一的欺诈游戏也就此展开。制作公司由霸权社担当，因为他在6月2号已经在 Netflix 先行播放了5集，且从他会在6月16号上片至14集来看，动画应该是早就已经做完了，所以基本上也不会有什么来不及做导致品质变差的情况。而在做这期节目时，我也有先去看了2集，内容是真的挺有趣的，动画整体也都非常的流利顺畅，我个人是真的蛮推荐各位去看的啦。只是我的 Netflix 不知道为什么突然看不了这部了，所以我只好找了其他管道来看，不知道各位是否有这样的问题。GBADOL 本季度第三部我推荐的原创动画，故事发生在2030年的日本，一种被称为 GBA 的病毒正在全世界蔓延，嘿，而被这种 GBA 感染的人则会变成怪物，且根据年龄、性别、种族的不同，怪物也会变化出不同的形态。然而在日本这片废土上，有一对武士和忍者突然从江户早期穿越到了现在，并在研制病毒解药的博士的帮助下，一同对抗着感染者以及亡命之徒，也就此展开了一场生死攸关的冒险。这部号称是集结了日本大师级创作者从有灵感到正式发表前后大概花了3年的时间，并以全球为目标族群的动画，究竟最后表现会是如何呢？我个人是非常期待的，因为那个制作人讲的是真的很屌。那虽然我不会在这一一的全部转述给各位听，但光是看他讲的那么有自信，我就好想看看最终的结果到底会是如何。彼得格利尔的贤者时间，讲述才刚在一场大赛中成为地标最强男人的男主，并在和人类女主定下婚约后，疯狂的被各个种族的女性强迫为他们配种的故事。原作漫画尺度虽大，且该做的都有做了，可是过程画面基本都是直接跳过。虽然从动画的 PV 看起来似乎和之前的风俗娘有得一拼，但尺度的距离应该还是会差的很多。即使如此，我个人还是非常的推荐各位绅士去看，因为它不仅仅只有单纯卖肉，而是在剧情呈现上我也认为非常的好笑，所以相信如果正常做，应该还是会有不错的成绩。租借女友，只是一次的租借便有了闪耀的真实。大学生男主角木之下和也在被才刚交往一个月的女友给甩了之后，寂寞难耐的他看见了一个用来租借女友的 APP， 并租到了一位名为水原千鹤的超级美女。以此为契机，男主的人生也开始有了巨大的转变啊，也就是开始会有其他女主喜欢男主的意思啦。近年来非常热门的党政类恋爱作品，不仅特地为了每一个女主角各做了一个 PV， 这次请来的声优阵容更是相当的豪华，相信搭上作品的内容，这部能再度掀起一波话题，就来看看这次党政中各位心目中的人选会是谁吧。毕竟这种类型的作品通常动画只播个一两季，正常都应该还是不会选出最终人选，除了学不来的动画，他那个应该是真的没人学得来呢。与其学妹想要玩，故事讲述性格孤僻的大三生男主樱井真一，时常被自己的学妹与其花以各种照顾孤僻的自己为由心，各种捉弄嘲讽的行为。虽然男主一开始觉得非常困扰，但因为实在太大了，不对，是逐渐习惯了起来，开始变得有些在乎他了。制作公司以及导演都是由之前做过奇阳受到的 NG 社以及三浦和也担任，搞笑方面应该不用太过担心，至于是否能够维持就只能拭目以待咯。
池袋西口公园改编自同名推理小说，2000年曾经被拍成电视剧，不过似乎在日本还引发了不少的社会现象。只可惜当时的我还只是个连幼稚园都还没上的小鬼，所以当然是不可能看过的啦。故事讲述池袋西口公园附近水果店老板的儿子，被称为池袋麻烦终结者的真岛诚，与当地的不良少年日常帮助邻居解决各种麻烦的事件。此次动画由动画工坊制作，应该是不会辜负老粉的期待。那既然当年的我没办法一睹这部神剧的风采，这次当然是不会错过，就让我们来看看这部到底有多神，是否还能再创佳绩吧。但说是这样说啦，实际上就如同各位看到的一样，我目前是还找不到他的 PV， 所以也无法断言什么。那我认为他的 PV 应该是等到六月底左右就会有了吧，所以等到时候出了我再放在置顶留言吧。日本沉默2020，以小松左京在1973年发表的同名小说改编，且这是在两度电影化后首次改编成动画播出，并由知名导演唐浅政明率领制作。这次更是以2020年的日本作为舞台改编而成，肯定会让人看得更有感触。讲述某天东京突然来了个超级强震，并造成了全日本列岛正面临着沉默的危机。主角一家虽然不停地在混乱中寻求生机，但强震带来的岛屿沉默危机并不打算轻易地放跑他们。一路上经历着生死离别的主角姐弟，究竟是否能靠着坚韧的求生意志找寻到最后的希望呢？就让我们好好期待7月9号 Netflix 的全球配信吧。富豪刑事 Balance Unlimited 四月播出后，从第三集开始延期到本季放送。讲述不管什么事都用钱去解决或衡量的富二代男主神户大助，和重视人情义理的加藤村，被组成了一对刑警搭档，去解决各式各样的刑事案件。前者秉持着天下无难事，有钱好办事；后者则认为世界上并非只有金钱。这两个价值观完全对立的搭档，光想就觉得有趣。且在正式播出的两集中，我们也的确能看到男主是如何花钱不手软的，什么开车乱撞支出两倍赔偿金，还是直接花三倍多的价钱跟人现场买车，又或是为了逮捕犯人直接买下整栋大楼等诸如此类的夸张行径。不要说他手软了，光是看到他花的金额我脚都软了。正所谓贫穷真他妈的限制了我的想象，相信七月再度播出后，他能再让我们继续见识见识何谓有钱就是任性。那我不知道这部是否有致敬的成分存在，但他在每集动画结尾都会做该集花的金额统计，这点是真的让我想起了早期的乌龙派出所，每一集最后都会统计阿亮该集所破坏的所有物品。好啦，如果你各位觉得那只是这部单纯的想让观众知道他究竟多会花钱，根本没有什么致敬的成分的话，就当我这个乌龙派出所处在发病就好。好了，那本次的新番推荐到这里就结束了。虽然因为疫情关系整体新番少了一大半，但实际上能看的其实是真的不少。且不知道各位在看新番资讯时有没有发现，最近新番有一个改变，就是开始有不少韩漫在陆续改编成动画了，像是上次的神之塔和这次的高校之神。虽然这两部我个人因为没看过他们的漫画，所以也就没有推荐动画给各位去看了，可是我认为呢，韩漫也能做成动画，这点其实算是一件好事，毕竟这样就能让更多好看的漫画被用动画呈现出来。我是不知道在座有多少人平常有在用 Weibtoon 看韩漫的，至少我个人是看了几部还蛮有趣的。我也由衷的希望这些我认为优秀的作品有朝一日能被变成优秀的动画，让更多人知道他们的存在。最后希望疫情赶快结束，让动画制作都能逐渐正常起来。顺带一提，韩漫我个人目前最推的是看脸的时代。那今天这期节目就先到这里，喜欢这期节目的话还请帮忙按赞订阅留言加分享。我是说当，我们下期再见，拜拜。